52个浪花，52个浪花，太爽了吧！能从幸福回到孤独，世上的体无完肤；能从热情变得冷漠，是经历不少的苦。能从天真走到成熟，是有多少的酸楚？什么结局才配得上我这一路的辛苦？有些路我不走，心不甘，走了又满身伤，我该怎么办？有些人我放手不舍的爱着，又总为难情，磕磕绊绊。有些事我不做会遗憾，做了又怕后悔难，关关都难。有些话再不说没机会说了，又怕错过我，真的真的疲惫不堪。小樱桃，我觉得你20K 应该是叉姐发言吧。能从天真走到成熟，是有多少的酸楚？什么结局才配得上我这一路的辛苦？有些路我不走，心不甘，走了又满身伤，我该怎么办？有些事我放手不舍的爱着，又总为难情，磕磕绊绊。有些事我不做会遗憾，做了又怕后悔难，关关都难。有些话再不说没机会说了，又怕错过我，真的真的疲惫不堪。有些路我不走，心不甘，走了又满身伤，我该怎么办？有些人我放手不舍的爱着，又总为难情，磕磕绊绊。有些事我不做会遗憾，做了又怕后悔难，关关都难。有些话再不说没机会说了，又怕错过我，真的真的疲惫不堪。欢迎大家重新进入直播间。